在地人在地情来看，南投县中寮乡农会举办真珠感的评鉴，让农友互相交流种植管理的技术，嘛让消费者会当食到优质的农产品。邀请农种专家担任评审，针对珍珠柑的外观、口感含甜度拍分数。对今年参赛珍珠柑认为品质拢袂歹。这评鉴的机制加强农友管理的种植技术，和中寮的珍珠柑更较有竞争力。在果皮的外观上的这些所谓的病虫害的防治的部分，也都蛮到位的哈，所以整个外观是非常的优美漂亮。中寮乡内珍珠柑种面积超250公顷，成为地方重要经济农产。农会除了举办评鉴活动，嘛协助农民提升栽培管理技术。所以每年咱的品质咱的农友嘛真认真，在求进步。中寮乡农会针对珍珠柑的品质和分级，替消费者监督，嘛欢迎大家来接捧场一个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